的食物测试，讲讲。OK， 豆豆，准备好了吗？开始喽。第一个胡萝卜，豆豆。OK。OK。小黄瓜，豆豆。OK。你帮他一下。你去哪啊？豆豆，下一个。豆豆，好吃的肉肉。这是什么肉肉？豆豆 ，steak。是猪肉。OK。下一个黄萝卜，尝这个好不好吃？豆豆。豆豆，豆豆，我尝一下生菜，要不要吃？豆豆吃。豆豆是。OK。不要，是不是？给豆豆。鸡蛋。豆豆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豆豆的最爱，豆豆。豆豆来了。哎，好 ，OK。喏，豆豆，这边吃，给豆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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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喏。豆豆弄小块一点。这边，给豆豆。哎呀，豆豆。给豆豆。好吃好吃哈，豆豆。豆豆，尝一下没尝过的羊肉片，尝一下，没吃过，有点肥呀、这个羊肉。豆豆。就跟那个一样。直接用吞的，直接用吞的。那是什么？黄萝卜。OK。给豆豆，给豆豆。不要。给豆豆，不要。对吧？再吃一次，要吗？对吧？豆豆，黄瓜片再一次。豆豆，要不要？哎，不要，假装看不见。对对对，是。有肉吃的就不吃这个了啊？对不对？要不要？不要。好。豆豆。OK。好吃哈，豆豆。用吞的都是。黄萝卜，豆豆。假装没有。现在知道有肉了，他就不吃东西了。这个要不要？对吧？来，不要。豆豆 ，catch。他这样子，没有为了吃，都可以往下走了。为了吃可以往下爬，厉害！你看，哎呦喂呀！吃不吃得到？吃不到了，是不是豆豆？吃不到了。爸爸帮忙。catch。
你让豆豆 catch。是，给豆豆。OK， 给豆豆。豆豆，豆豆 catch。给豆豆。是，给豆豆。豆豆，再试一次 catch。给豆豆，小力一点就可以了。对。豆豆 catch。豆豆 catch。哎呦，你呀，没关系，你就小力一点，他就可以接得到。豆豆 catch。给豆豆。豆豆 catch。豆豆是，豆豆是，给豆豆。豆豆 catch。给豆豆。好吃哈，豆豆。豆豆 catch。豆豆已经木了。他已经懵了。来，快，是，给豆豆。豆豆，豆豆 catch。给豆豆。豆豆是。花椰菜。你用花椰菜小力一点，然后给它 catch。豆豆 catch。有吃进去了。豆豆，花椰菜。豆豆 catch。豆豆最后冲刺了，豆豆，看可以接住几个啊，豆豆。豆豆 catch。看连续能接几个？豆豆 catch。可以啊。我们来试试看。连续接几个啊？是。好，预备。预备。 10个哦，可不可以？豆豆 catch。1。来，对。好，重新记。豆豆 catch。豆豆 catch。给豆豆。是。一个 catch。哎呀。好，重新来，重新计算。豆豆是。给豆豆。catch。给豆豆。catch。给豆豆。是。豆豆 catch。给豆豆 catch。给豆豆。对了，豆豆 catch。给豆豆。豆豆来 catch。哎呀，不行 catch。豆豆 catch。豆豆，你眼力不行啊！来，豆豆 catch。给豆豆 catch。侧面丢出去就不行。哎，是 catch。厉害 catch。给豆豆 catch。好了，今天吃太多了，就到这了。晚那些剩下的晚上吃。豆豆来，我们来飞车哦。豆豆来，1、2、3 catch。都飞不出去。豆豆 catch。好，就这样了。